听说这道题大学生都会做错。来看一道三年级奥数题，36个人要过河，船只能坐6个人，问至少要几次才能全部过河。很多同学说啊，这道题不是很简单吗？对吧？36个人，36除以6得到6次。如果说你是这么来做的话，那这道题你就做错了。我们画个图来分析，一艘船可以坐6个人，咱们来到河这一边，那6个人要是全部都下来的话，那这个船谁给他开回去啊？对吧？那这边的人他就过不来了。在这里6个人我们要给他分成两个部分，5个人呢可以过河，剩下1个人他要把船给他开回去。那中间的话咱们都是这么来开，只有最后一次比较特殊。最后一次的话呢，6个人过来了，咱们这个船呀没必要开回去，所以这一次比较特殊，我们给它当做一次。总共是36个人，减去最后这一次6个人，说明在前面我们需要把30个人给它运过河。通过刚才的分析，我们又知道每一次只能运5个人，30除以5，说明在前面需要6次，30个人需要6次，加上最后一次，所以这道题的答案是7次。你学会了吗？如果说你的手机还有 5% 的电，那就为老师点一个免费的小星星吧。关注我，辅导孩子不上火。